食管癌患者呢，我们包括有些家属啊，和我们这个大家会观察到，在临床上会出现声音嘶哑。那么就是为什么会有这个现象呢？是这样的，声音嘶哑呢，应该讲是食管癌患者表明肿瘤已经有外期、相对晚期的一个表现。是这样，我们这个声音嘶哑呢，它的道理是我们正常人讲话，这个是靠声带支配的啊。之所以出现声音嘶哑呢，是因为这个声带是一个支配声带的，叫做喉返神经。这个喉返神经呢，它是管讲话的。人有双侧喉返神经，一侧喉返神经如果受到损伤了，它就会造成声音嘶哑。那两侧喉返神经如果都损伤，那就讲不出话来，就是失声了。那么为什么我们食管癌会影响到这个喉返神经呢？就是食管肿瘤它发展到一个阶段之后，它会发生这种淋巴结的侵犯和转移。那么肿大的淋巴结呢，往往在胸腔内，它会压迫喉返神经。也就是说，喉返神经受到肿瘤的这个侵犯和压迫之后呢，那么造成这个声音嘶哑啊。严重的话就是喉返神经完全被肿瘤这个侵蚀之后，那么这个声音嘶哑完全发不出来声音。还有就是我们会发现，有些食管癌的患者在手术后会发生声音嘶哑，这就是因为手术中损伤了喉返神经。同样